大家好，继承上集新疆前世今生来到了民国时期。这段时期的新疆哦，的确是中文圈大家比较不清楚也比较不关心的，但是因为新疆中亚地区事关中共的未来关键，所以还是可以来了解一番，弥补这个断片的空白。清亡之后的民国时期其实也是属于乱世，只是有时候大乱有时候小乱，内忧外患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正如同我们之前解说的梅花诗第六首讲到的中华民国急要半生积斗影，还有推背图第三十七项满清灭亡中华民国成立也说到海内竟无王半凶还半吉。可想而知，在这种情况之下，国民政府对于鞭长莫及的新疆地区怎么可能有办法进行实质有效的统治。在民国这数十年期间，新疆前后出现了三个台面上的人物。第一代杨真兴，他原来是清朝的新疆都督，在中华民国成立之后，他直接在原地转换变成新疆首长。杨真兴在名义上归顺了第一任大总统袁世凯，但实际上他却是新疆实质的终身统治者，可以说是相对较为稳定的治理。如此延续了17年之后，才出现了大变故啊。1928年，经苏联强力指导支援的国民政府蒋介石完成了北伐，在名义上统一了中国。7月1日，杨真兴自己自动就任的新疆省政府主席兼总司令，和国民政府相互呼应来配合一下，表示归顺。结果才过7天，7月7日，杨真兴就被刺杀身亡。新疆17年的相对稳定局面是戛然而止，开启了之后的混乱局势。杨真兴被刺案是一个很奇怪的悬案，上演了骇人听闻的阴谋与暴力，在当时是非常轰动，有说不清的诸多疑点，但是可能的真相却是呼之欲出。为了不打断本集民国时期新疆大乱斗的历史剧情，这件悬案我们下一集再来详解。几个月后，到了11月，有着刺杨巨大嫌疑的金素仁被南京国民政府正式任命为新疆省政府主席，政府官员大换血，改用了许多汉人及其亲信，政策也大为转变，与杨真兴传统的怀柔作风完全相反。金素仁开始处处针对穆斯林实施严格的控管，开征屠畜税以及禁止卖家朝觐，引爆了当地穆斯林的强烈反抗。当地有许多反伊斯兰主义、反突厥主义的团体纷纷组织了起来，各地都发生了武装暴动，起义不断。这时候看官们可能会问说，那为什么前任杨真兴统治的17年期间，新疆的局势能够做到相对的稳定呢？话说杨真兴在清末就已经就任新疆首长，不仅是入境随俗，内政也偏向无为而治，就是不折腾。他对于当地民族和宗教方面采取了怀柔政策，对于新疆各地传统王公族长进行了笼络支持，连在军事方面，杨也不用外来的散干官兵，而是组建新疆本地民族的军队，称作回队，平时为民，有事为兵，这是家乡的子弟兵制度，从而避免了外省军队入疆所引发的冲突不断，而且养兵的成本还能够更节省。这边我们要先岔开来说明厘清一下，杨真兴组建了这支回队，当时称作的这个回不是现代中共国定义的回族，而是后来才定名为维吾尔的新疆本地民族。话说清代将不食猪肉的伊斯兰穆斯林泛称为回回或是回民，其中呢又各有不同。以下是当时汉人对他们的称呼，使用汉语的汉化回民被称为汉回、熟回，使用蒙古语并保持游牧生活方式的称作蒙古回回，又比如说突厥语系的回民住在青海甘肃的萨拉族称作萨拉回，而现代新疆维吾尔人的先民则被称为残回或是生回，也就是说在清代并没有维吾尔族这个族名。这就是杨真兴组建本地民兵称作回队的原因。然后中华民国成立之后喊出了口号汉满蒙回藏的五族共和，这个回族呢指的就是民国的地图里面各地区各省信仰伊斯兰教的所有族。当然这种非常粗糙的分法是有其不切实际的政治目的，一个才刚脱离满蒙奴役统治的汉地十八省，一个才刚成立的混乱弱鸡中华民国，却妄想拥有清朝以前广大的势力范围，不知道是哪来的自信想学人家搞大帝国。人心不足蛇吞象，汉满蒙回藏我全都要，错误的国家观念注定了走向失败，导致冲突与战争不断，外蒙古、满洲国仍是相继独立了。
所谓的五族共和沦为空话。1928年民国17年，甘肃发生了凉州事变和第四次河湟事变，当地回族和汉族发生了巨大冲突，造成数十万人伤亡。剧烈的回汉冲突一直都是存在的。而在中共建政之后，参照了斯大林的马克思主义和民族问题的方法，将全国细分为总共56个民族。我们可以看到回族和维吾尔族是不同的族。那这边回族又是怎么定义的呢？就是通用汉语，居住在中国内地各省份的回民。这边可以看到，根据中共的统计，回族与维吾尔族的人口差不多，都是1100多万人左右。好，补充完了，我们继续回到杨振兴时代。当时他运用了政治平衡的策略，在不同的少数民族集团或是回汉之间，尽量使他们互相牵制平衡。在宗教方面，则是以不干涉一般宗教活动为原则，尽量维持当地伊斯兰宗族社区的自治传统。这就是十多年以来杨振兴能够维持相对稳定社会秩序的原因。杨振兴之后的金肃人施政大失败，短短两年，大新疆乱成一锅粥。1931年，有来自甘肃的回族少壮军阀马仲英从河西走廊进攻新疆，在法马塘一役被当时金肃人政府的参谋长盛世才所击败。后来盛世才又平定了哈密吐鲁番的人民武装起义，因此声名大噪。到了1933年4月出大事啦，属于规划军的白俄军队与东北抗日义勇军旧部发动了军事政变，政变军把老板金肃人给推翻了。这时候盛世才率兵在外地，急忙赶回。你以为他是赶回来平定叛乱吗？不是。结果他和政变军合作了，得到大国的推举，尚未成功，掌握了新疆军政大权。金肃人没有办法，逃到了苏俄，再经由西伯利亚返回南京国民政府。再来就是盛世才时期了，不过他与金肃人又是完全的不同。主政新疆之后，盛世才开始放飞自我，要做新疆王啊。他虽然没有正式宣布独立，但是却完全脱离了中华民国国民政府的节制，拒绝悬挂国民政府青天白日满地红旗，而是用代表盛世政权的六角星旗。二战期间，国民政府抗日自顾不暇，遑论塞外。这时候盛世才向苏联提议要成立突厥斯坦苏维埃社会主义共和国，想要新疆独立成为苏联的加盟共和国。如果真的成功的话，盛世才就变成了突厥斯坦共和国的开国元首，一国之君呢。只是最终还是被斯大林所拒绝了。话说在盛世才入主新疆的第一年，沙比提·大毛拉与何加尼亚兹在喀什成立了东突厥斯坦伊斯兰共和国。不过呢，隔年就被马仲英的部下击溃了。休蛋起来，马仲英集团不是来自甘肃回族的吗？怎么去消灭同样信奉伊斯兰的东突厥斯坦伊斯兰共和国呢？这个并非说信奉同一宗教就不会往内互打啦。这个在欧洲都是基督教国家的历史上也是很多。不仅是说同一大宗教里面也是有不同的派别，而且甘肃的回族与新疆的中亚民族本来也是完全的不一样啊。就在这一年，中国共产党发表了一篇《中国的民族问题》，其中说道：新疆居民的三分之二是维吾尔、鄂鲁特蒙古、哈萨克族、准噶尔人，而新疆省作为汉人的殖民地，在军事封建剥削基础上受他人管理。中国共产党无条件承认新疆各民族享有自由建立独立国家的权利。可以见到当年中共支持新疆独立的立场是非常的旗帜鲜明啊。话说从甘肃进入新疆的马仲英集团后来与盛世才爆发了多次战斗，争夺新疆的势力范围，因此盛世才全面倒向了苏俄，依靠苏俄的各种支持来巩固政权，同时也开始与中共做好朋友。许多共产党人像是陈潭秋、毛泽民等等，受到盛世才的欢迎，前往新疆进行工作任职。这个毛泽民呢，就是毛泽东的弟弟，专长是财经与后勤专业。后来毛泽民还就任了新疆省民政厅厅长。不过他的人生也即将抵达终点。1942年时值二战最激烈时刻，这只变色龙盛世才可能是觉得苏联会被希特勒德国所击败，因此转为投靠蒋介石，立场转为反苏反共。
盛世才扣押了毛泽民等140多名中共党员及家属，一直关到了第二年，才将毛泽民、陈潭秋等一票中共党员进行了秘密处决。到了二战晚期1944年，盛世才竟然又再次翻脸变色，真的跟翻书一样轻松啊。他打算重新投靠苏联，开始整肃抓捕杀害新疆的国民党人，电报向斯大林表示愿意加入苏联共产党归顺啊。这时候苏联已经对盛世才这次彻底失望，斯大林拒绝了，还把电报转给了蒋介石，并且施压国民政府，希望撤换掉盛世才以改善中苏关系。遭到苏俄彻底封杀的盛世才得到了蒋介石的收留，而且还有官可以做哦。9月11日，盛世才坐飞机飞抵重庆，他的亲信则是压着一堆卡车和骆驼，装运着大批在新疆搜刮来的财宝，陆路走向重庆。盛世才离开的消息很快传遍了全新疆，大家都跑到街上庆祝道贺。而在迪化市郊外的乱坟岗，则是跪满了被盛世才杀死的死难者家属，哭声不绝。盛世才残忍多疑，在他统治新疆期间被形容为十年督办十万人头，各种政治镇压、恐怖整肃，光是有名有姓被杀害的就已经高达上万人，更别说没有记录的了。至于罗织栽赃、酷刑逼供、没收资产，更是不计其数。在盛世才离开之后，新疆暂时出现了权力真空，很快的江北就爆发了多起事变。东突厥民族解放组织发表了宣言，内容说道：中国人用军队和皮鞭获得统治权，他们压迫我们比对待家畜还要残酷。盛世才实施了民族屠杀政策，开始法西斯主义统治，他使用各种残暴的方式压迫我们，我们有400位领袖被逮捕、审讯、杀害。1944年10月开始，新疆爆发了由苏联支持的三区革命，又称为三区暴动、伊宁事件、东突厥斯坦共和国事变。三区革命的主要诉求是永远消灭汉人统治，建立真正的独立共和国。三区革命的组成内包括有宗教的上层人士、泛伊斯兰主义者、泛突厥主义者，还有共产主义者。而苏联方面则是正式投入了红军、正规军，支援东突游击队战斗，消灭新疆国民党势力。而驻防的国军哪里打得过苏联红军的火炮还有空军轰炸呢？最终纷纷惨遭歼灭。1945年1月，东突厥斯坦共和国宣布脱离中华民国独立了，三区革命的各路武装队伍进行了合并，成立了民族军，由苏联将领波利诺夫担任总司令。民族军是由多个民族共同组成的军队，包括维吾尔、哈萨克、克克孜、俄罗斯、回族、蒙古族还有锡伯族的骑兵旅。在中共方面呢，多年以来对于这个建立东突厥斯坦共和国的三区革命一直是正面肯定的态度，视为是自己的一大功绩。看看这一篇中国共产党新闻网2014年的报道。1944年8月爆发的三区革命是在中国共产党和国际共产主义的影响下，在全国人民革命斗争胜利的鼓舞下爆发的。三区革命沉重打击了国民党在新疆的反动统治，牵制了国民党在新疆的军事力量，有力支援了全国人民解放战争，培养锻炼了一大批本地民族干部，成立了民族军。不过呢，到了现在总加速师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幻想时代，相信这个三区革命的历史定位又要改写成为批判对象了。因为三区革命的成果是建立了东突厥斯坦共和国的疆独，完全是妥妥的分离主义啊。这也是上一集提到的新疆那些校长与教育官员被判处死刑、重刑的原因。1945年，东突厥斯坦共和国的民族军继续攻略新疆其他国民党国军控制的地区。8月6日及9日，美国对日本投下了2颗原子弹。8月14日，国民政府与苏联签订了中苏友好同盟条约。既然都已经友好同盟了，那就不能再搞你了。所以苏联停止了对于东突厥斯坦共和国的支持，因此东突共和国只好与国民政府在迪化开始进行和谈，签署了和平条款。到了隔年六月，东突厥斯坦共和国解散了，改组为伊犁专区参议会。七月，再变成了新疆省联合政府，由国民政府张治中担任主席。
山区领导人阿合买提江担任副主席。接下来两三年，新疆省联合政府又变成了分裂，其中的恩怨情仇在此省略跳过。到了1949年，大陆的国民政府已被苏联全力支持的中共所消灭，所以山区方面与中共中央建立了直接联络。八月，在毛泽东的邀请下，山区领导人阿合买提江率领代表团飞往北平，要出席政治协商会议，结果飞到一半，在苏联境内发生了空难，机上17人全部罹难。日后，中共进入新疆，全权掌握，志不待言。虽然没有绝对直接证据，但是有一个相当合理的推测：阿合买提江他们这些有思想、能打、能拉队伍、能革命建国的新疆精英代表，很可能就是被苏联所干掉的，就是兔死狗烹，鸟尽弓藏，消灭这些有号召力的核心领导班子，瓦解了新疆地方民主势力，新疆人民回到了一盘散沙，给他归零，为日后中共入疆的镇压统治提供了很大的方便。然后再一路大批大批的汉人去殖民，对新疆人口结构进行重新洗牌。其实这些都是来自于苏联自身的执行经验与指导。好的，那么今天就先到这边了。留言的朋友们请注意老规矩，大金人总研究所新疆的前世今生，我们下集待续。